Huh. No, you can't bite me. You can't bite with the cone on. No, you can't. 然后他说亲自把食客送给民宗去，以免发生意外。这样去，不放心，那就不让先生了。那再有一点，先生此去不是回来。就不回来了吧？那个喜欢周游，就是因为食的损害，那个这是太遗憾了。许的身份证，我就没人比他实在。